我也无说即件代志也袂记咧啦，就是讲台湾通信拄啊当咧创刊的时阵吼，无几个人咧写的时阵吼，伊就写一张批来呢，来阮鼓励呢，哦，你也家己袂记咧，姚律师你毋知影会记咧袂？我会记恁吼，伊做一个计，我感觉做啲诶。在阮同事的时，你就啥无开始无几个人咧做的时，你就想要家己鼓励。伊讲就真早。对，真早，遐1992的时阵，1992的时阵啦吼，伊写来对对讲鼓励吼，伊佫讲吼，我若有要用台语的汉字吼，佫毋通用迄个华语的字去代替啦，就是讲麻烦，咱即个讲麻，讲麻烦吼，迄只台湾通信写一个草，一个迄个麻吼，麻还是有个麻烦的麻，所以是讲遐你毋通用啊，安尼变做讲用迄个中国音咧写台语音无理安尼吼，所以伊甲到即时啦吼。周院长我嘛真钦佩你吼，就是讲咱伫迄个内老下是咱较有较有机会来见面吼。但是你来你看，我感觉你做一个政治人物吼，其实足侪人拢是为着政治的目的来咧说台语吼。你毋是啦，你是为着听书吼，为着咱的台语文化足少讲所以而且我会特别甲你迄个表示我的敬意啦，吼。唔敢。安尼我嘛讲两句话。嘿，我先煞甲迄个位医师佮迄个介绍一下吼，你可能毋知影啦吼，迄个伫台湾当时打开始的时阵吼，有去伫迄个咱台南服务处遐办国家联谊会啊。迄阵阿辉吼，甲我讲阮遐有一个张医师吼，伊足几日拢来吼，佮逐礼拜拢驶车驶到台中，去上迄个台湾文化大学，好世界风水经大学。迄是我第一遍听到你的名啦，所以我利用即个机会，甲你讲一个，咱无机会甲你讲。我来小解即个姚院长因甲周院长吼，两个特点啦。我会讲第一个就是讲，台湾的政治人物咧做官做政治的时吼，因会推捒母语，但是因要做的事就无去啊。真侪人拢安尼，做县长伊就做母语教学，伊县长摕来了就无去啊但是姚院长甲周院长因两个人，伫咧做县长、做立委的时，因有推捒母语。等因无搁做县长、无搁做立委的时，因继续搁咧做母语，一直到今仔日。这是所有台湾政治人物多因翁仔某两个人名。来就是迄个姚院长对即个拄则梁光兄讲即个用汉字的部分，伊嘛是足进步。伊已经有甲我讲过几落摆啊，伊讲咱汉字的程度就是照日本的汉字就好啊，就是差不多1500字到1800字迄个程度就好啊。剩个就用罗马字安尼，莫全部要用汉字，迄是毋好的代志。所以因翁仔某不但真有文化意识继续做，而且伫台语文即个文字化的部分，原来是伫世界的上头前，即个嘛应该爱甲因学了以上。安尼吼，咱今仔日咱就今仔日吼进行的迄个程序大部分吼，是咱伫请迄个邱医师吼来访问即个周院长啦吼，用对谈的方式吼，安尼差不多一问差不多3分钟啊，袂到3分钟吼。假使若有人感觉讲要搁问的时阵吼，嘛欢迎啦吼。安尼无我就即摆我来时间吼交互迄个周医师吼。OK， 好，多谢吼。
咱较早出头天吼，今仔日真罕得有即个机会，咱有周清玉馆长甲姚嘉文迄个科技院长两个人坐伫遐要接受咱的质询。足紧张的哦，足紧张的。足紧张的，足紧张的。我先要问即个，咱今仔日当然咱也要讲话要讲透天，真正讲3工嘛讲袂完啦吼。不过咱今日的 focus 就是伫台语文化园区。台语文化园区就是你有看到两光兄伊后壁迄张图，有无？台语文化创意园区，迄张图。即个就是咱知影讲。台湾的原住民，因有超过20个文化园区，客家朋友因嘛有超过20个台语文化园区。咱台语人占80几趴的台语人，拄好一个台语文化园区，就是你看到两光兄伊后壁迄个台语文化园区。即个台语文化园区就是姚院长甲周馆长两个人争取，搁再争取，伫2年前才成立的。所以咱真正爱感谢姚院长甲周馆长伊两个人。过来就是讲，我要请即个周馆长来说明讲，伊争取即个台语文化园区成立。即个过程是偌辛苦，咱有需要搁再争取较济，上少每一个县市嘛爱有一个，毋才对。即摆干那彰化一个尔，要请周馆长来说明讲，争取即个台语文化园区成立的过程，甲目前即个营运的情形，多谢。嗨，其实吼，我想我嘛是。我拢讲我是国民党训练出来，因过去咱一定无有机会通训练咱家己的台湾的意识吼，因为其咱拢是互人欺负了较突然间较短起来安尼吼，我家己必须要承认，我就是就是足普通的台湾人，台湾的家庭，所以就是讲拢袂使去插着甲政治有关的代志，是至到。姚嘉文去互抓去了后，我一个足大的即个警醒讲哇，哪会是安尼吼？甲咱所受教育无共款。所以一旦是安尼时阵，迄是拢切身之痛，伊家己亲身去感受着，所以知影。对着即个对于讲台语的即个其中是我对做因为我做馆长是伫你的做事业了后，所以迄个时阵。我就足有迄个意识啦吼，即款的意识就是讲，你真正是你的意识的时，你怎么随时就会知道着。所以我迄阵我就想讲，大家拢在读册，拢读中国的，结果对台湾拢无了解。所以我做馆长时就开始做本土教材、乡土教材的整理，就其实迄是伫遐开始。所以我想伊若讲真正超过，因为佢讲三面三你就讲袂了。但是我要想讲我的即个过程，其实就是讲对一个受国民党控制，伊产生出来的一个足普通的台湾查某囡仔，安怎去学习，安怎去款的迄个意识，我是感觉讲，即点是我家己亲身有感觉，所以我是感觉讲，可能即个部分咱嘛爱互逐个人。有意识的即个觉醒，即个可能足重要，因为我遐边可能会决定着。我即摆先莫拖伤远者，就是讲，伫遐我对做馆长是开始推本土的教材，然后我选馆长的时候，我想讲我做上好，同世界上好的，因过去拢安尼学了无制作，我是足拼制作，迄个制作可能就要3年3日来话讲，然后结果我选书互国民党提名。一个会决做的管迄个法官，因用各种的方法，安尼学袂定出去，我转述，我感觉我不可思议。大家拢讲我做足好，因为我干考就考3个军尔，做工在快速路做掠迄个地下
伊就有念迄10项，我通讲，我毋是讲我咧顶，就是讲我开始知影讲迄做诶足对，掠迄个电动花车会当一个总咧会当甲你20台电动花车，迄大概唱啥唱歌，我看迄无台湾的文化哪有可能接受者？我是拢是咧撸咧，我毋是去咧学钱，去咧赚钱，去咧改变土地啥，我拢毋是，我拢咧舞咧，结果我输。但是输了，大家拢足痛苦讲，啊，这个做足好，啊，结果才输，足当年人买票啦，啊，人用各种的方法甲你处理。所以我尾啊，我是真正是觉醒，讲现在选举输赢是一时，但是我今仔会输，今仔好的会去输我歹，是因为咱的规个文化，咱的意识，咱就是无做。我是伫遐，这个自觉醒，所以才开始怎注意对文化的工作去推动，特别是本土家己的意识。你若无，你选赢选输，迄实在是拢足表面。你基本你若无建立长期的文化的即个意识的培养，我想选赢选输，迄拢啥物都无去，无效。所以我这文化基金会，这专业去推动文化，我是对安尼开始。拄则要问的，就是讲周县长争取即个台语文化园区即个过程，若像讲了伤少，佮补充一寡好无？好，我就惊讲我就是讲我会互你骂啊。无要紧，袂啦，无人敢甲你骂，看遐市长敢无？你惊我是足乖的呢，我是好少运动不能较全部都大个人。咱拢共款，咱拢去互训练，甲足乖。我就互伊训练甲足歹，我本来就即摆爱较歹，即摆爱较歹。我只通讲就是讲，迄个军营就是我做县长的时阵，我请是一个14公顷的军营，但是内面差不多100个人，因为无咧用。所以迄个时阵我是县长，我调岗位是迄个地方委员、国防委员会的主委。交一年，所以讲2个合作就讲会咱来个做转来。迄天迄个台大的校长孙正，伊就是阮以前的校长，台大的校长。伊就讲伊去互姚教文骗去啦，伊就斗，伊亲身看斗，伊讲伊互姚教文骗去，我讲安怎讲伊甲你骗？伊讲姚教文就来甲我讲，伊是走机会，国防部就当时就是伫遐咧，伊咧甲接触啊。伊讲姚教文甲我讲吼。阮无足歹的吼，伊若甲你讨互伊迄个就去讨伊安尼啦。伊甲讲，你说我若甲讨迄个军营，叫伊来紧，讲好啦，互恁安尼啦。真诶2个合作就去遐去找，我一声就讲好，迄要做。伊讲我毋能讲，伊就讲国防部足歹的吼，若接到讲出来，伊讲来叫伊啊怪。然后就讨转来，讨来了我就无做县长啊。无做县长了后壁，伊就转去做，即个是因为是一个园区嘛，转去做是即个绿色学习营，互咱大家家己去遐咧学习啦，种嘢。尾啊，即个中华遐，即个要去学校，有到摕到讲无遐互恁收贷款啦，有恁要安尼用做你用啦。尾啊，我想讲奇怪，我都拢咧办台语，我20几年来，我就拢咧办台语演讲比赛啦，而且我就设一个基金会嘛吼，就拢即个无做县长了，我真正讲，这就是文化的问题，是意识的问题。所以我讲，我就设基金会，我迄钱我毋是去共募款的，是选举迄个130块，有无补到30块，无够，我当家己叫他补到500万，所以讲钱是对外去募款的，来用对咯。然后就做基金会，但是基金会其实足水嘛，我咧认识也无偌济，但是我想我着推车落去加点做生活，但是我也有因为我有去继续做立委啊，做政幼儿员吼，所以伫迄个中间因公务，所以有当时也会当讨一寡钱，就转第二班，从来无停啦。我对演讲比赛一年办1场，到一年办12场。一年对50个，变成一年2000个来参加阮个台语演讲比赛，所以是对安尼一日基础，一日细项一日做。对演讲比赛比文化赢，比合唱团，比剧团，比较到第二班，并无一个基地，但是阮就是讲，当演讲比赛去讲了落来，
结果嘛是搁讲福建话啊，就是我要爱，所以阮就拄用文化赢。文化赢办，我普通拢用中华时代，尾也是想讲中华时代咧修理，我临时无所在，我讲空，就来园区就好啊。结果办了效果足好，佫因迄个所在足大，足细间教室，在我几队，我10队，我10间教室。我讲咧空，我若着等下暑假才用，普通时就挺好用啊。咧山在开始之遐，因为迄个校长是我做管长的是台的校长，伊已经回归不了，佫认真，佫继续转来做高中的校长啊。我讲以前我拢毋是咧做歹代志吼，所以讲好，无先1间互你用，无先2间互你用，无先3间互你用，就是用，我讲安尼毋对咧，安尼校已经佫去3亿的教室啊，我遮就袂使来讨落去做。专门来做台语的园区，因为有客家有20-30个，阮这边嘛20-30个园区，台语无半个，嘛拢做无了去，我讲安尼袂使，所以我就下姓名去推，迄个时阵是为民国做馆长，伊就讲好啊，迄你课转来看你安怎去设计，你家己去设计啊，我因为在我啦，但是也无互我叫伊帮忙，就在你安着，我就讲好啊，你一时啊，你讲好就好，我就开始直直甲努力，用基金会开始直直所以尾啊，是甲讲即个过程来咧讲，做互3个3日才讲会了。但是我对讲就是讲，对无变做有，对会当有，然后渐渐扩大，然后内容补是一补，然后遮个做张医师啦，遮个逐个校者教授，逐个专家。逐个拢掠，拢逐个来做伙看，做伙推动，做伙看，逐个爱安怎做，所以是很难的力量来建这个园区。我讲无论安怎，一定爱成功，袂使失败。无论安怎正地名，这个一定爱做好起来。所以这就是安尼开始，然后就是请总统来，叫连副总统、秘书长、叫机长、财政部长、文化部长、教育部长，差不多拢来啊啦。是足细的所在，但是来就来吼，并无去管这个资源啦吼，就是想要有资源来吼，结果嘛还佫从整个官僚体系，拢叫做有无法度来。即摆恁佫知影，我即个园区即摆有2大栋8间到4个工作人员50-60个志工，爱活动20-30个，各种个管理个报纸，我啥逐项来。因费用政府予咱250万，这个靠有够无够，你怎啊剩呢？就是讲咱家己安尼硬死拼死命，你个摇招因就伊啊，我讲做阮的朋友足了吼，拢就会斗出钱斗用头壳，斗烦恼斗推动。我说伊拢讲是咧创啥，是我要转啥吼。我讲伊是讲你着老岁仔人退休啊，恁咧创啥？我讲。你退休嘛是台湾人呢，你台湾人才会当退休，所以爱继续努力，大家做伙拼，这就是大概的过程。你知就。好，感谢馆长100分。对这馆长有特别去讲到台语文化吼，就我对台湾人的理解，因为台湾人久长拢互人殖民嘛。互日本殖民，搁中国国民党来殖民，所以互人久长互人殖民的结果，就是对家己第一无了解，第二无信心，第三嘛对未来无期待。我不是爱用的就是信望爱，我不是爱讲一句信望爱，我讲台湾人无信望爱。信着信心，对家己无信心，对别人嘛无信心，对社会嘛无信心。望就是无寄望，对家己无寄望，对社会无寄望，对别人嘛无寄望。爱就是爱心，嘛袂晓要安怎去爱家己，袂晓安怎去爱别人，嘛袂晓去爱社会吼，这是上大的问题。我最近咧教一个日本的学生，我咧教伊台语白话字，有去讲到台语文化，我甲伊问一个重点，我讲咱火车若无照时间到，
哦，咱的台语安怎讲？伊讲火车慢温啊，我讲 OK。啊，若用北京话安怎讲？伊想者甲我讲火车误点。我甲伊讲安尼分甲点差偌济，你知无？伊听无，伊听无。我尾仔甲伊讲慢分，咱台湾人是咧算分的，中国人误点是算点的，一点来两点来慢一点钟。哦，安尼差偌济，伊尾仔用才想着甲我讲，哦对吼，差啊济。我问伊讲日本人咧，伊讲日本人叫做一口气，来我拍文字，请恁看吼，就是此刻啦，就是上慢15分钟啦。所以台湾人火车无够，台湾人是咧算分的，日本人是用15分做一个单位咧算的，中国人是用1点钟做单位咧算的啦。伊听了甲我，哦，伊拢毋知影。我讲你家己是台湾人，你结果啥物拢毋知影吼，真麻烦吼。好，啊，感谢拄只馆长甲咱报告啦吼。伊较早其实馆长因较早咧做是拢做迄个演讲啦。哦，因拢做演讲啦，啊，演讲上头啊，我会记得敢若几十个人，啊，尾啊敢若变做2、3千人嘛。哦，啊，阮嘛去遐甲读3工咧，去甲做裁判，去遐斗查就对啦吼。啊，即摆我拄则有听着馆长讲，政府一年甲咱补助250万嘛。哦，啊，250万实际上咱有4个啊，几个是专职的工作人员嘛。啊，志工真济啦，志工可能7、80个款啦。啊，佫有教室管啊几间尔，啊，迄咱逐个想会到吼。逐项都爱钱啦，莫讲啥啦，干若讲电火钱甲水道钱就好，像拢莫讲啦，一年就爱偌济。所以250万根本是无够前无够后的啦。啊，所以我嘛要请教馆长讲，啊，咱实际上一年到底是差不多爱开偌济钱？因为我有在想讲，咱爱搁去甲政府争取，就是咱爱争取较济。像彰化县即款台语文化创意园区，哦，咱才一个尔，上少，我想每一个县市咱拢爱争取一个啦。啊，当然咱要甲人争取一个台语文化园区，嘛毋是遐简单啦。你拄仔听县长讲，你就知，迄过程是真辛苦，毋是干那过程真辛苦，到尾啊，佫会拄着足现实的代志，就是钱。哦，你讲政府拨一个。29互你去做，你若无钱，你要创啊？你家己一个人伫遐挽草，你就挽袂完啦。所以我想要请教馆长，就是讲目前，咱遐政府一年补助250万，但是咱实际上的运作需要偌济钱？迄个钱无够，咱有啥物方式通好去争取？因为这牵涉着一寡人民、一寡政治吼，对咱遮做台语文人大部分拢是。这方面拢较清楚啦，是毋是？请馆长甲咱指导一下。有噶，我想通讲的就是讲，因为你先按一个前提，就是讲，你要做啥，你要做啥身份程度？因为咱过去是完全无政府的补助，咱嘛就是就是靠咱家己，靠咱的朋友，大家相经相做，会当对一件做到变2件、变3件、变4件，所以看讲咱是要做啥，就是讲，我要办一个活动，要办互几个啊，嘛是一个活动，你要办互300个、500个、1000个，就搁一个活动。所以我想迄个范围、迄个规模是无共款的啦。250万是绝对无够。咱事实上，你通知，阮所有的册拢所有，大家家己款的，包括台中教育大学，包括遮个作家。大家自动管，阮即摆已经超过7000本的册啊！所以这你要哪算？这个完全就是讲，咱绝对是我讲一个例互你听。苗栗的一个客家园区，我问伊讲，恁安尼用安尼偌济钱？伊讲10亿啦。安尼听有无？伊讲10亿啦。所以讲，安尼吼，我。咱总用啊，差不多500万，大家硬死命。但是你也知影，阮一张歌戏就几十万，就40万，都无路啊嘛。工作人员你一个人薪水要互伊偌济？你去算绝对是double搁double啦。你敢若基本的费用是double搁double，然后你活动的，你
你的布置咧，你的活动，你的内容咧，我即摆就是讲，我的心情是对无甲有，我感谢，非常的感谢，但是有够无，我感觉无够，我感觉无够。但是咱爱安怎努力，即摆就是讲，实际上即摆讲着英语，逐个唱唱着一支歌，即摆要几十亿的基金，但是台语咧，会真正你来讲要甲一万就真困难啦。啊，所以这个你根本就是，咱直接咧讲，当然咱爱有方向有目标，但是上无可能，我是感觉讲，我个人目标是，有咱着徛条，一直努力，绝不放弃。但是至少是咱家己中间，大家爱相敬互做伙。我感觉家己咱的力量实在深入今仔日，会当大家做伙讲话，我足欢喜。而且就是讲，我家己足够会吼，这电脑拢也是迄个手机拢抑阁用袂好势，我足较高兴。但是实际上是逐工爱做的代志拢足侪。我感觉阮家己先骹步先跳好势咧，先跳势咧，然后是集体动作、集体努力啦。咱国会在努力，国别在努力，啊是逐个咧讲啥吼，有时候是迄个这个目标足理想，但是伫国家边可能困难的亲像最近咱为了课纲的问题，逐个咧争取讲学校是毋是会当中学会当开课，高中会当开课。听讲将来伫教部内面就更加仲要变过吼，而且昨天有人话讲可能完全无法度，可能会规个拢去了，但是就算去了，就是无法度通争取到中学甲高中拢有开课，但是咱嘛免受气呢，因为咱是对无艺女啦，当然不管，但是咱绝对就是愈着爱赶紧逐个跳跳愈做伙，而且爱有工作的方法，有方向，然后大家一致啦。我感觉吼，这步是我本厝内吼一直讲，所以即马我一直咧努力，我对意识的培育，对意志的培育，因为亲像遮咱足内行的，拢大家拢知影，遮拢知影。但是一般的人就认为这台语哪有要紧，就英语较要紧啊。人客家就有人咧尊敬误会啊，有这是政治的因素。阮就认啊，有人数的问题，有政治的。选票的问题，然后台语呢，大家个别无合作嘛，所以今仔日才会交伊。我是感觉你讲像无过，因怎啊？我就是感情啦。其实这个问题我感觉是同世界拢共款。目前你看无过，即摆受着中国用共款的手段，安尼一直在控制蒙古人，因都爱读因的语言，所以伊受着迄个压力足大。但是人伊蒙古人足坚定，逐个建做伙来。当然，咱看里面安尼，咱就毋甘。但是我想，搁回过倒转来看咱家己台湾人，家己台湾人就看无家己的台语，看无家己的文化的时候，你要要求啥人讲恁拢不要紧啊。所以我是感觉讲吼，咱嘛逐个家己去较合作的，逐个建较做伙的，这力量就毋惊人嘛。咱家己就无合作，你讲足侪人讲我迄字。足远的啦，迄伊足远的，无你声，咱家己的力量无够，你政府嘛无咧甲你主导，所以我是感觉讲，可能是先爱对大家意识的培育，大家意识的开放出来，才有可能做。所以我目前虽然我足积极足要紧，咱家己有通过通过，但是我是讲，可以稳定去做，互大家做一个平台。但是另外，我即摆是足大的想法是想讲，甚至全国逐个会当做伙伫今年到明年中个一年内，逐个心中真要紧是逐个意识的培育，所有工会、所有团体、所有组织、所有人，逐个做伙一起努力，拢当作一个目标，就毋好想多，先互逐个人拢知影母语的重要。当然包括企业、包括运动员，迄拢袂要紧，但是其实。但因拢抑做有意识的了解，至少参与的人各个部门无当做代志，甚至政府的动作嘛是无认为重要。所以我感觉讲吼，咱即马就是这样，即个人后壁嘛是甲你带工啊，不如咱一方面无放弃继续努力，但是一方面爱全国的人，伫一年内先互大家知影母语的重要。所以我即马是希望讲大家是先合作，就大家拢知影。我叫伊毋上课嘛困难啦，足厝咧，或者说甚至到迄个时，
这各位就搁无共款啦。咱像干那年年离开讨论一按逐工，伊种是年年甲你无啊，你根本就无法度啊。啊，所以像即马蒙古，因即马就袂遐大困难，咱当然爱互伊支援，但是咱规只就是爱看着讲，逐个像咱人蒙古人就会晓，健康上要争取，孟加拉人就会晓咱争取，结果家己台湾人，讲台语无重要，我看迄个是足痛苦的代志啦。所以我是想讲，我一方面我无放弃，但是另外一方面我是想讲，咱对咱家己做会到。你爱家己做会到，才有共同的意识来努力来争取。就是讲，因会当你想讲这是众人共同的意志的时候，这个叫水到渠成啦。我是安尼想。哦，真感谢馆长吼，你听伊安尼讲，你会当了解，行即条路其实是足辛苦的路啦吼。啊，早前像咱梁光兄，梁光兄其实因伫1975、76是无？因就伫北美洲开始咧做台语文的代志啊。啊，我是较晚，我到什么1990年代，我才知影讲哦，有即个代志啊，会去处理。我慢梁光兄差不多慢15年的款啦吼。啊，无啦，我所知影因。医科是医科啊。我讲吼，我无较敖啦，我是1977来美国啦。啊，我第一站是去地南伟教授遐，阮兄哥遐啦。啊，我第一份接到的报纸，当时拄咧办迄个台湾语文月报啦。啊，迄是由迄个李丰明、陈清芳，啊，佮阮兄哥三个人迄个设立的吼。啊，迄是算咱美国台湾人的第一份报纸啦。啊，迄当时就是政论啦吼，啊一寡消息啦吼，内容按落写。啊，老实讲，我拄出国嘛，拄啊安尼戆啦。啊，其实就是迄份报纸是算做我台湾历史启蒙的报纸啦吼。啊，所以到19差不多搁过头十数冬吼。到1991年，啊，迄阵啊事业也较稳定，啊，所以开始来办即个台文通信吼，啊，到即阵啊啦吼，啊，迄阵啊就是像讲迄个宿亭吼，啊，搁管遮几啊位，搁管遮同乡，拢嘛有来咧参与啦吼，我是按心来办叫做台文习作会开始啦，吼，啊，迄当时会写台文的人会使讲。一头算算无几个，大家拢用迄个华语咧华文咧写吼，咧写同个问题。啊，所以像讲迄阵啊，一寡迄个学院的啦吼，就是讲所谓土鲁巴遮个人、遮个教授吼，因抑阁拢无咧写台文啦，吼。啊，所以毋则讲刘洪教授讲是，其实即个土鲁巴伊个是制定出来，但是咱第二个字这是写出来。迄个百外当年迄是写出来啦吼，无安尼好无？迄个张所，咱即摆是毋是开放吼，互咱遮所有人有要甲馆长问题人个，咱即摆开放互咱好无？吼，你要问题起来，麦克开互开。我想问一个问题，我问你头先讲陈清芳吼，你是伫芝加哥的吗？还是伫倒位的？芝加哥啦，就是恁迄个歌舞团的陈清芳个。我到芝加哥的时阵，就是参加迄阵，因迄阵就是一个叫做台湾文化，敢若就台湾文化促进会啊啥，伊就是导演啦，讲起来就是迄个，伊知影大家都最有名就是迄个陈芬兰吼，陈芬兰迄阵伫日本的时阵，迄个会经济面的，所以伊本身就是导演啦，所以我迄阵去芝加哥，伊就靠一群台湾人，啊，阮就伫遐演歌舞剧嘛，啊歌舞剧了，阮佫有名声。到迄个 DC 吼，到 DC 遐去表演，啊，我就是安尼讲，随去相亲啊，熟悉了，啊，过人伊来打球时，我就用带去啊，带去了就无来表演啦。所以我讲你讲陈清芳就是芝加哥，啊你，所以你一开始伫芝加哥是无？毋是。毋是，啊，我哪会在？迄就是到办台湾通信了后吼，迄是透过阮兄哥的关系嘛，啊到办台湾通信了后，就较有联络。
我就较有去迄个芝加哥拜访伊，我嘛捌去因兜，因牵手叫做啥物名？因牵手住伫药厂嘛，我会记，我袂记啊。所以伫迄个进前伊迄个歌舞团文化歌舞团有来迄个入小东京迄个入美剧场遐表演，迄阵我去看，嘿。迄就是1987年啊，1987对，在就是迄个，应该1988年的年册啊啦，还是1988年的年册？对。李鸿铭是搁较早，李鸿铭因1975因伫迄个 New York， 因就办一个叫做台湾语文促进会。后来了，伊较搁去办迄个台湾商报，伊即摆搬来台湾，搬来迄个 LA 了，去办台湾商报。其实迄是算做讲，照李鸿铭讲迄是算美国太平洋时报的前身啦。到尾李鸿铭到尾去文化大学教册嘛，可惜伊就过身去啊，安尼嘿。陈清芳嘛过身去，即摆像阮兄哥还佫伫咧，阮兄哥即摆头脑嘛拢足歹啊，含伊讲的，你是啥物人啊？所以一代一代咧过足紧啦，嘿。所以梁伟即摆伫倒？伫夏威夷，以前搁在伫夏威夷，即摆伫倒？伊夏威夷啦，伊即摆伫夏威夷。搁伫夏威夷。但是伊迄个头壳已经毋是讲足尔啊清澈啦，嘿。来，即摆有要问的来欢迎我要甲馆长问，恁想看，我负责甲馆长问一个问题啦，即摆就是讲，我是感觉即个制度小可无讲足公平啦，就讲即摆就是讲迄个台湾的制度无啥足公平啦，像讲，咱即个中华即个台语文化园区拢爱家己开啊，其他迄个客语的爱管厝面的迄介绍拢是公家咧出钱的啊，是咱较会遮尔啊无平等我是咧爱问讲，咱迄个世界台语文化营是咱的主题是讲台语文化的转型正义嘛即摆我是讲像即当来毋知讲伫即件代志大家有迄个意识到无？讲其实实在是台湾人足无平等啦就是讲选票嘛无平等一人一票，咱投的票嘛无票不等值伫迄个税收的分配中间文化有权的分配中间嘛足受歧视这敢袂当讲离即个转型正义委员会即个议题甲提出来讲安尼嘿。好，我是即个一直我嘛一直去藏伫心肝内其实要讲的话真侪啦，足侪议题，但是就是讲，咱平台湾人的若进的社会我讲这个拢无效啦。我毋知你有即个了解无？喂。喂。我咧听，嘿。咱若家己第一项是咱家己爱先合作，家有心。客家你有真有合作无？你有结合无？因足建设会，阮厝边因是逐个因乐天，电视因着人少嘛，结果分足侪因按若争取着有，客家无人算是比阮厝边较侪是做，但是对台语的人，因就是讲台语就是在做就是讲着台湾就是在做，这我若特别阁有政治因素，但是即摆已经到安尼了，咱的政府的动作也做无，也做嘛是国民党的迄大条的啦，即点当然咱就爱努力，但是这毋是干那讲你因无咱就爱有，你安尼讲伊就有无？你想讲你敢有可能无平等？就咱的开甲咱的声音又够强。咱互伊感觉讲，恁的存在是对经费是足大项的，因才会讲所以即点，咱爱家己爱足有了解，这意思的共识一定爱先有大家会合作。这中间我有看到足侪项的重点你甲我讲无公平，当然是足无公平的。
这当然是足无公平。但是咱这公平无公平无分讲的就煞是，没有想要怎么样努力啦，没有想要，因为我感觉这个，我即马都即要40岁啊吼，所以我看太侪代志，啊，搁亲身去经历遮侪足侪代志，所以我有就是，所以我一直拢讲，大家爱经常爱就大家都有讨论，而且爱有互助，因为我嘛有足侪团体，我搁是长跑联盟的理事长，搁是性平会的原来嘛是当时啊，迄种整个咱看着对性别的推动，你看着迄个家庭暴力的推动，迄种经过20天，这个影片拢看得出来。结果咱这几年，其实这几年已经有见到着进步，有无？你感觉？今年啦。有影，有，嘛是有进步的。咱有足大的努力啊！啊，因为这少的就是离愈啊！啊，过去是大家拢学者，大家拢专家，啊，这有啥物人就是拢伫外口里伫外围咧努力，但是这个力量没有连接在一起，连接在一起，这个力量开始大，实际有效，不是无效。啊，恁这看到是，我看到的个，其实是有效有进步，但是还差得远，还差得远。啊，结果你讲安尼实在是，你讲安尼实在是真对啦吼，就是大家爱连结吼。啊，事实上最近一冬来吼，伫网络看足侪少年人吼，啊因有那种算讲足认啊热心啦吼。啊，但是较可惜。但是较可惜的，就是讲，较无迄种平台吼，无连结啦吼，所以你转来你讲，所以要点就是爱有连结啦吼，啊所以，所以即摆先说我讲即个问题，甲讲个煞吼，就是讲，咱迄阵仔有想讲有存一寡钱吼，存3000几的美金嘛吼，咱要来办迄个。即个后届的世界台湾文化营来办嘛吼，啊，但是即摆就是讲即个疫情的关系吼，可能即摆要计划嘛真歹计划啦吼，啊，所以我是咧按迄个，我是咧按张医师安尼咧讲啦吼，是毋是讲咱咱即个中间咱这3000亿嘛甲开啦吼，就是怎来用鼓励即个少年人吼，来办即个网络的连接的即种的活动吼。你唔知感觉安那吼？我足其好啊，就是因为这个连接是足必要的啦，一定足必要。啊，有连接了吼，当然马上我就是安怎嘛无讲遐紧，但是上无有做，然后一直修正，其实像阮关怀嘛是一直修正一件，我每一件按完成了，我就随有迄个随检讨了，就后边的工作就搁直入去啊。所以才一直做，愈做愈大，愈做愈济嘛。啊，但是嘛是拢啊当作无够，所以需要大家做连接。我感觉这是一个足好的想法啦。啊，特别就是讲，咱毋是拢是我老人咧做工过，其实是足要紧是爱互少年的，因会当入来，这对因嘛是足要紧，啊对发展嘛是足必要的啦。啊，所以这个我想是足好的方面，但是可能毋是咱安尼一遍讲就会煞，就是爱有较仔细的讨论啦。啊，一寡遐少年人嘛会当招我来安尼啊。对，我甲迄个馆长报告一下啦吼，咱即个迄个白话字圣经读册会吼，今仔日到今仔是第13回啦吼。啊，伫即个中间有足侪少年人入来啦，吼，比如讲即摆即个文安吼，文安今年才26岁嘛吼。伊伫印度，伊即摆伫印度咧食头路。伊即摆姚律师咧去坐火车啊。都拢甲伊做评，一寡捌互写信互父亲仔是破病互耶稣医好的负责人，嘛甲伊做伙，其中有马达咧的玛利亚，耶稣捌对这玛利亚身上赶出一个鬼。耶稣用规律甲因讲，有一个做实人出去，
亚经济的野的时，有诶甲有诶甲加啦，有诶加老，有诶加老伫路边，无过路人当，空中诶飞鸟，甲因全部食了了，有诶。第40，有群众继续对逐个城市组织过来找耶稣。第50，耶稣用譬如甲因讲，有一个做事人出去夜经济，得夜的时，有个家老伫路边，互过路人搭。空中的飞鸟，甲因全部食了了。耶稣讲，上帝国度的奥秘已经互恁知，毋过对一般人就用譬如，因为有记载，因看嘛看袂清楚，听嘛听袂明白。袂当心中来一心吼，所以伊即讲的是咧讲较正面的，因为往往逐个讲着宗教吼，拢会较偏伫讲放去做歹即部分啦吼。来去做歹当然是做啊吼，但是较无去强调讲应该爱做的好无去做，吼，迄嘛是做啊吼。就是讲咱应该咱看台语文化咧，强要超要去啊吼，咱嘛是看徛关山看马相谈，因为你想要聊过去的人，你就是爱付出一寡代价吼。这就是应该爱做的好，为着钱财，为着炒饭，毋敢去做，这嘛是做啦吼，就是。我会反省即段经才是安尼啦。所以是有咧用迄个输入法吼，有用台语输入法，自然咱放弃的音吼，会搁自动会搁扣倒来啦。